元武社学生演唱阿美族老人饮酒歌，为活动揭开序幕。由台东专科学校学生会主办的大四放生系列活动，5月18日开始，一连两天将在台东糖厂热闹举行。同学们将透过音乐舞蹈，表现东部年轻世代的艺术气息。那我们也很羡慕一些西部的学校或北部学校，他们可以有这种大型的演唱会。那我们也想要说，聚集一下东部学生们的力量，那看看我们是不是证明我们也可以办出这样大型的活动。学生会长表示，这次活动首次串联了台东地区大专以及职校班联会社团，15组的表演内容也全由同学们设计，希望展现东部特有的艺术气息。我们这次活动最重要的特色就是呢，我们聚集了在台东所有高中职的学生社团跟学生个人表演团体。因为元武社本身就是要传承文化，所以想用这些文化去让大家认识我们。大四放生系列活动展现东部年轻世代的想法，同时增加同学们对台东在地文化的认同感。欢迎有兴趣的民众把握机会，一起到场感受专属于台东学生的热情与梦想。原视新闻本家台东市采访报道。